各位同学们好，欢迎来到第13节课的下半段。上一节课我们先了解到了，不要在打青龙出水的时候通过右胯发力。那么我们如何去通过左腿进行青龙出水的发力呢？这一节课跟老师们去好好分享一下。首先，第一，我们的当胯螺旋呢，平常在练习的过程当中都知道，当走后弧重心左腿先松左胯。当走后弧，重心右移，再松右胯，当走后弧，重心左移。身法走了螺旋。我们说过，身体上的螺旋由当胯和腿配合之中有两种。第一个是大螺旋，只动重心，不动当胯。第二种只动当胯，不动重心。身体一个会产生公转，由重心来带动，一个会产生自转，由当胯来带动。那么青龙出水的时候，它应用的方法呢，就是以公转为主，来进行的一个发力方式。那这个时候就会有同学有好奇心，说老师，那我光靠蹬腿，我的力量发的并不是很透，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加上一些旋腰转胯、腰当拧转的方法。我们都知道，重心在蹬腿移重心的过程里是力起于地。我们可以将意识转换一下，不再去只想着自己的脚底去蹬腿，把意识放在你的腰腹核心上，通过在蹬腿的一瞬间调动我们的肚子，向左去进行一个螺旋，重心移动的同时，公转的同时，带上腰椎和我们腰腹核心、小腹丹田的向左螺旋，走成一个形成整体的螺旋相合。蹬左腿，转腹，你会发现力量又成了一个几何式的向上增长。如果我们光蹬腿，你就是这个样子；如果我们光转肚子，你是这样。如果我们可以通过蹬腿和螺旋转腹，两者之间形成一种相合，力量就会变得不一样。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平常在练习的时候，到了左腿发力的时候，大家觉得就有点困难了。因为首先第一点，大家练习发力的时候，条件反射式的都是通过胯的崩弹，很少去接触和了解当胯是有直接进行螺旋相合式的发力，都是通过看胯，这是左边，都是通过胯向外向前去打拳或者打肘，但是很少有老师去注重胯向内，同时蹬腿向内合收的动作。这就像那一天跟大家去分享，眼手拱拳想要做好一个发力，光注重胯向外的绷，而不注重前腿胯向内的合来打出的后肘，道理是一样的。因为现在有太多的老师就是过度的注重发力拳风的这个意识，右半侧的意识大于了左半侧。就像眼手拱拳和青龙出水之间的关系一样，眼手拱拳是靠绷右胯去发力。那如果我们方向一转，借助咱讲眼手拱拳时跟大家去强调的向后打肘这个力量，你把它转化一下重点，把向外的崩弹转化成蹬腿螺旋向内的相合，同时重心右移，青龙出水，力量是不是又出来了？所以大家再考虑一下，我们想要去找好这个力的发力方式，就是需要注重平常对于身体为相合为整的一个重要概念。大家做发力都习惯性的把身体打散，分成两份，左边一份，右边一份。实际上我们可以通过左胯既能向后，又能通过左胯在相合蹬转螺旋时从左和右侧形成一个整体的对角相合，这样子力量是不是就整起来了？所以这一节课下半部分的重点就是在跟老师们强调，发力不是单单的靠当胯的崩弹和腰的一种拧转来形成的力量
变化，而是也有包含着胯的相合以及腰裆拧转形成的整体劲儿，并且是对角螺旋、对角相合，看非常明显的对角相合，非常明显的对角相合。最后一部分呢，和眼手拱拳也非常相似，就是都提出了前拳后肘啊，向前打拳的同时，后肘同时向后去拉去带动，向后去打肘尖儿。那青龙出水也是同样的，你向右斜前方冲拳，哎，左斜上方提肘，这也是需要我们做到一个胸背的对拉，但是这块容易错，就是同学们在拉动手肘的时候，会不自觉的向后去崴，把整个身体拉到一个过度的向左螺旋，肩膀向后去背。那你看这样发力，拳头是不是会在出去的一瞬间向一侧去跑，就形不成对角相合螺旋的力了。所以这个过程当中，大家一定也要注意，螺旋肘向上去提，但是不要过高提。这个对角是怎么找到的呢？也是45度，右拳朝右斜下方45度，左肘向左斜上方45。当然腋下已经大于了45了，只是说对角的线就像是右拳向左斜上方的一个延长，两个动作的方向非常像，但是肘也通过胸背开合了，但没有向外过度的开，所以这就是需要大家把握的一个度啊，一人一太极嘛，有的人把握的度比较多，有的人比较少，但是永远记住一点，当力能够存在在一个整体上，就是以中线为螺旋，能够通过这一个整体来将梢节从不同的方向发放出去，就像一个陀螺在中间转，两边有两个拉的陀螺的绳子，这两个绳子的空间概念是在一个的，但不在一条直线上，却是在一个空间。当两手形成了方向，基本上对角线放长，就会做成最后的两点，类似于一线，但它不是一线，而是一个空间一个空间。那再补充一个小细节，大家在打眼手拱拳时的冲拳，肩胛放长，这个道理是一样的。不要总觉得说老师我青龙出水，我就是放到这儿相合就行了，也是一样，要找到这个肩带肘，肘带手，1、2，像一个弹弓一样，先把它拉满，然后再出去，快了以后就看不出来了。这样是我的一个青龙出水的发力细节，一定要注重拳和肘的方向，注重发力时当胯螺旋的一个方法。这是我们的第13节课的下半段。